我有新想法，从年轻人的角度一起讨论，咪仲贴地，太前卫是创新之争。你是18至35岁，拥有年轻新思维，当然要走得前啲。响应青年发展蓝图，自荐加入不同政府咨询委员会，敢创新，敢发言。青年委员自荐计划9月10日或之前，上 hyab.gov.hk 报名啦。